狗仔偷拍，狗帅新婚开 Volvo， 温馨接送杨锦华。杨锦华和经营石油设备的 Ben 热恋一个多月，有了爱情滋润的他心情大好。前几天拍保养品广告，春风得意，一直甜笑，大赞男友百看不腻，以结婚为前提交往。小杨锦华拍完广告，拿着手机站在门口张望，脸上露出些许焦急和期待，不知是在查探记者跟拍，还是在看有没有男友的影子呢？接着他搭小黄到敦化南路民宅，六点左右 Ben 的百万 Volvo 悄悄出现在门口。杨锦华看到男友的车，心头一甜，快快挥别助理，从车门缝隙看过去，驾驶座的人帅气端正，果然是他男友 Ben。一收工，两人便腻在一起，上演温馨接送情。虽然两人公开恋情，但约会还是走低调路线，不希望被打扰。狗仔妹懂的，就让你们好好享受两人世界咯。我觉得他看起来非常的就是顺眼，然后会百看不腻。苹果娱乐新闻，祝华贝伦长长久久报道。